每天凌晨4点，长堤上就已经亮起一整排摩托车车灯。很多人以为这只是新马之间一个老到不能再老的交通问题，其实没这么简单。每天大约35万人次穿过这条通道，他们消耗掉的不只是睡眠和时间，还在无形中变成了柔佛政客最敏感的一组选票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几乎每到选举周期，解决关卡塞车这件事就会被重新端上台面，口号会更新，时间表会更新，但车龙还在那里。今天我们不只是聊堵车本身，而是要看清楚为什么一条长堤会同时牵动民生、选情，还有新马之间更大的经济盘算。要理解这个问题，先得看柔佛的选票结构。根据马来西亚选举相关公开数据，柔佛州选民里18到39岁的年轻选民占比接近一半。这一点很关键，因为在柔佛，年轻选民不是抽象的统计数字，很多人就是每天往返新加坡工作的越低族。对这批人来说，通关时间不是小抱怨，而是直接决定生活质量的硬指标。早上多堵1小时，可能就少睡1小时；晚上卡在关卡2小时，回家后孩子已经睡了。长期下来，这种压力比很多竞选口号都更具体。也正因为这样，关卡问题在柔佛不是边缘议题，而是非常现实的选票议题。尤其在投票年龄下调之后，年轻群体的权重更高，政党更不可能忽视他们的通勤焦虑。这里还有一个更深层的逻辑，新加坡提供了更高薪资，柔佛提供了居住空间和生活成本优势，长堤于是变成一条高频率的人力输送线。只要这种跨境分工还在，关卡效率就会继续影响柔佛家庭收入、就业稳定感，甚至地方经济情绪。换句话说，谁能让越低族相信通关会变顺，谁就在柔佛拿到了一张很有分量的政治筹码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每逢选举，改善长堤交通几乎都会被重新包装一次。因为候选人很清楚，这不是远景规划，这是选民每天亲身经历的现实。最近最受关注的一项表态，是马来西亚首相安华提出，希望在2027年1月前后推动与新加坡之间更完整的数码出入境安排。这个方向本身没有问题，问题在于很多人一听到数码化，就容易把它理解成塞车快要解决了。现实没有这么直接。先看新加坡这边， ICA 已经在陆路关卡推动 QR 码通关，旅客在特定条件下可以用2维码替代传统护照人工查验，这确实能缩短单次处理时间，也减少柜台压力。从行政执行和系统整合来看，新加坡已经把一部分流程往前推了。马来西亚如果要对接，理论上当然能提升效率，但这里有2个不能跳过的限制。第一个限制是数码化解决的是查验流程，不是通道容量。你可以把单人处理时间从30秒压到10秒，甚至更快，但如果高峰时段还是同一批车、同一批摩托、同一批巴士，在同一时间涌向同一个瓶颈，后面的排队还是会形成。因为真正卡住长堤的不只是证件扫描速度，还有车道数量、安检配置、巴士上下客衔接、事故处理能力，以及两边系统是否同步。第二个限制是政策承诺和落地节奏之间的落差。新加坡这边的做法通常是先试点，再扩展，再标准化。马来西亚面对的情况更复杂，涉及联邦部门、州政府、关卡管理、预算安排，还有跨境协调。把时间点放到2027，本身就说明这不是短期内可以完成的工程，它更像是一种预期管理。先告诉选民，方向已经定了，改革会来，但真正能不能按时兑现，还要看后续执行。还有一点很容易被忽略，即使数码通关做成了，如果两边的数据接口、风险审查标准、车辆与乘客分流机制没有同步优化，效率提升也会被部分抵消。因为跨境通关不是单边冲刺，
而是两边最慢的一环决定整体速度。所以这件事的结论很清楚，数码化是必要的，甚至是必须做的，但它不是万能钥匙，它能改善体验，能减少一部分摩擦，却很难单独打破长低作为物理瓶颈的上限。真正决定效果的，仍然是软件升级能不能和硬件扩容、双边协同一起推进。如果再往上看一层，这个问题就不只是越低族辛不辛苦，而是柔新经济整合到底能不能走得稳。新马双方已经把柔新经济特区放到更重要的位置。这个概念说白了，就是希望把新加坡的资本、技术、管理能力和柔佛的土地、劳动力、产业空间更紧密地接起来。逻辑很清楚，问题也很清楚。任何经济特区要真正运转，最先要解决的都不是宣传，而是流动。人能不能准时过去，货能不能稳定过关，企业能不能预判成本，管理层能不能高频往返。如果这些都做不到，特区再有吸引力，也会被现实打折。这时候 RTS Link 的重要性就出来了。按照公开规划，这条新马捷运在通车后，单向每小时可承载约1万人次，这个量级才是真正有机会改变跨境通勤结构的硬件升级。它的意义不只是多一条线路，而是把原本高度依赖公路和长低的压力分流到更可控的轨道系统上。对越低上班族来说，这意味着时间可预测；对企业来说，这意味着招聘半径扩大；对新加坡和柔佛两边的产业布局来说，这意味着一体化终于有了更像样的基础设施支撑。但问题在于，基建项目从来不只是工程问题，它一直也是政治问题。马来西亚过去10年政局变化频繁，联邦层面的更替、联盟重组、财政优先级调整，都可能影响大型跨境项目的推进节奏。龙兴高铁的反复就是最典型的例子。站在投资者角度，这种不确定性比拥堵本身更难处理。堵车至少每天都能看到，企业还能计算成本。政策如果反复，企业连3年后的布局都不敢下判断。于是你会发现，柔新经济特区真正的死穴不在愿景，而在兑现能力。只要交通基础设施和制度协同跟不上，特区就可能停留在招商简报里，而不是落到工厂、办公室和物流链上。对新加坡来说，这一点尤其重要，因为新加坡看重的不只是柔佛便宜，而是柔佛是否稳定，是否可连接，是否能长期承接产业外溢。如果关卡依旧脆弱，跨境项目依旧受政治周期牵动，那么柔新经济特区的推进速度就很难达到市场预期。所以长低塞车看上去是民生烦恼，实际上它已经碰到了区域竞争力的问题。谁能先把这条咽喉打通，谁才能真正把新马之间的互补优势变成长期红利。所以回头看，长低上的每一次拥堵都不只是交通新闻，它同时反映了柔佛的选票压力，马来西亚的执行能力，也反映了新马经济整合到底推进到哪一步。数码通关值得关注，但它更像流程优化。真正可能改写格局的，还是 RTS 这类硬基建，以及两边能不能持续把协同做下去。对新加坡观众来说，关卡不是边界上的小问题，它其实就是观察周边政治经济温度最直接的一支温度计。我也想听听你的判断。等 RTS 正式通车后，长低塞车会明显缓解，还是只会把压力重新分配到新的节点？如果你本身就是越低族，也欢迎把你的通勤经验放在评论区。想继续看懂新加坡周边的地缘政治和经济变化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